听说你还记得吗？这家书店以前咱们经常一起来。来之前我还担心它会不会还开着，没想到它果真还在。还有这本漫画，那个时候我非缠着你给我买，你还怕我看漫画影响学习呢。 徐凌这样的女人，确实很难让人不喜欢吧。别说男人，就连我自己，其实也无法讨厌的。真不记得？好吧。秦叔，你看，那个时候，我们就坐在那里，像他们一样。 我上大一，你上大四你，你为了督促我学习啊，经常陪我来这里自习，管着我，比老师都凶。对不起，那不是我。没关系啊，慢慢来，记忆恢复也需要时间的嘛。 当年你经常在这里打篮球，有超多的女生围着你转，给你送鲜花送礼物。可你呢，一点面子不给他们，通通拒绝。你还把站在旁边的我拉过来给你做挡箭牌，告诉他们我是你女朋友。但你知道，因为你这一个举动，害得我被多少女生跟你的粉丝当成敌人吗？你可要补偿我啊！ 原来他们之间有这么多过去，我才是那个第三者。如果有一天，停舟记忆恢复了，那我又算什么呢？谢谢。停舟，停舟，咱们去里边坐吧。好。 公主，里边请。公主，稍等。许灵，坐。太傅，可以了。 行政，你快吃吧。林香姐，你也吃啊。多谢姑娘。以前我考试只要没考好，你就会去超市买一大堆的零食哄我开心。今天换我哄你开心。公主，这应该是你喜欢的。 平州，你，你想起来了？想起什么了？这个话梅，这个话梅是我曾经最爱吃的。你每一次都会买它，然后就像刚才那样递给我让我吃。你刚刚的动作和说话的神情和之前一模一样，你是不是想起来了？大夫，莫老师。 你是想起什么了吗，公主？臣完全听不明白他在说什么。公主，我帮你打开。